越剧有4大经典，分别是《红楼梦》、《梁祝》、《西厢记》和《祥林嫂》。其中，梁山伯与祝英台的故事不仅在中国家喻户晓，也因为当时范瑞娟和傅全香2位艺术家的演绎，流传到了全世界，被誉为东方的罗密欧与朱丽叶。下面请欣赏美丽的《蝴蝶的传说》。
叶妹，女兄绝不怨你，你可知我为你一路上帮得爱里，至于两兄叶妹两哥哥，我想你，采茶白两哥哥啊，我想你，来对莲花不苏醒。叶妹妹啊，
两兄啊，你虽然伤心啊，我长月台啊，心用啊谁？你是好好来帮我反而害你得病啊归。两兄啊，你千万要保重。今日病，你何时来呀？回家病好来看你，只怕我短命有伤不能来。常常我有长河断，就在那五桥镇上离分离分悲呀，离分悲。两兄你红孩儿是开两块，那红的开上我早已